你有时候不小心，你去人家 A 到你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反应就是老公你有没有事，不要紧，但是他是不爽我把他的车子弄坏了，了解，所以我会觉得说哇，那我根本比这个车子都还不如，车子在你心目中都比我这个老婆还重要，是我老婆还是最重要的，对不对？那车子是第二个老婆，对，你的老婆怎么可能承受你有第二个老婆呢？没有啊，如果说我们男生把汽车当成二老婆，你们应该庆幸啊，因为我们只是开他啊，并没有跟他怎么样啊。可是你开他比弄老婆还要久啊。追了多久？追到了？就一年多啊。追了一年多啊？这么久啊？乱讲。我们在说的追到是上床哎，只有一年多你才搞定吗？上床是好像很快就上了。那是一年多以后才结婚，上床应该不会这么久吧？没有啦，有一次我就叫他载我回去啊。嗯，你故意的？没有啦，本来是要送到松山机场去而已啊，因为他是搭飞机到台中去找我，然后我就开车送他回来了。那本来是要到机场，结果他就说那不要到机场，就送到家里面去。你原本跟你讲咧，当也当先客人车钱嘛，对吧？对啊，但是我可怜伊啊，今日无所在通去困，我就直接叫伊当睡困安尼对啊。对啊，但是他是睡沙发哦，睡床哦，可是我是半夜再爬到沙发去。对，我半夜就怕他冷，就把他拉到床上，我就当被子盖着。说结婚就结婚是可以，可是一定要有钱才能结婚啊。对对啊。那你们那时候怎么克服这方面的问题？啊，就是都我处理啊。哦，这样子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那结婚戒指怎么办？啊，我处理啊。也是你处理。其实，你不觉得结婚也不需要花太多钱，戒指不需要花太多钱，你买给我的也很便宜的。你没有穷困潦倒，你也是买给我蛮普通的一个戒指，不是吗？对啊，不能用戒指来衡量一个人嘛。所以啊，那你干嘛去问他戒指要花多少钱呢？我不是用戒指来衡量，我只是想要了解，帮观众了解。那既然在没有钱的情况下，是怎么处理这个婚戒的嘛？哦，这个讲到我身上来了，戒指不是很简单。哦，所以戒指也是你处理的，对不对？是啊，是啊。妹夫从来没有送过这个戒指给过彩华吗？或是一个比如说像有啦，其实刚认识的时候，那时候真的没有钱啦，一个假的。那后来我到了一个我朋友开的那个珠宝店啊，我去看了一个钻石，那我在想，哇，一克拉、两克拉、一克拉、两克拉，那我想，好，那生了两个小孩子，那买一个两克拉的。剩六个怎么办？六克拉吧，我们早说嘛，两克拉也没有买，两克拉买了，早说嘛，不然我就剩六个。真的吗？对啊，就有六克拉。可是如果我是你老公，我当时会很难过。为什么？如果你不戴这个戒指，你不会难过吗？没有，其实我比较实际一点，就是说我去挑好了以后，但是因为戒台我不知道他喜不喜欢，其实我那个楼钻我已经看好了。但是我挑了两个戒台，是，然后我就打个电话给我老婆说，我现在人在哪里，你过来一下。她一走进来看我在看钻石，她就稍微就撇住，对，开始哭。是那时候我就想说啊，老公一克拉就好了，就是一点点，我是 OK 的，一克拉我都干嘛就不完。少来，我去抓，我来你行楼等一下就抓。钻石不过是一颗石头嘛，为什么你们女孩子这么喜欢这个东西嘞？这个就不用问我，因为你也没送我钻石。你只是讨论，你为什么要把我们彼此私下的东西，对不对，在观众面前？如果你送这个女人钻石或老婆女朋友的话，就代表这个男人到底有多爱这个女人。真的，这个老公愿不愿意花这一笔钱去买一颗钻石，对他来讲是，不值这么多钱，可是他愿意花钱再买给老婆，可见他有多爱老婆。对，就是这样子，代表一个爱，就爱而已。还有很多方法可以代表爱意啊。最重要的是钻石跟它的硬度，跟它的意思是一样的，因为它的硬度是十度嘛，墨色的硬度是十度了，就代表你对他的爱情是很坚硬的，硬坚定的。反正女人都喜欢硬的东西嘛，石头嘛。钻石它很硬嘛，因为它的硬度大概10度，很硬啊。是。天珠大概7到8.5度。那你老公就不硬了的，硬不硬？开玩笑，不硬怎么生两个？好了，那我们来聊钻石，你们觉得是代表坚贞的爱情？那如果说我们今天就是不送钻石，
就代表我们婚姻不够坚贞，爱情不够坚贞吗？所以离婚呢、啊？你们觉得为什么觉得老公比较爱情？为什么？因为老公他就是喜欢把车子改得很漂亮，要包啊一下，那盖干的碎当当啊，因为他喜欢开，以前喜欢开快车，认识我就说我很担心，所以他就开车就比较慢一点，但喜欢车子漂亮，他我就改车，其实他的唯一的嗜好就是打高尔夫球跟改车，但也不会改得很离谱啦。那有一次就是因为我去做一个活动，然后那个做完之后，因为那巷子很小一条，然后那个就是新郎的朋友就说啊，你先我帮你开好了。那因为他前面包得很低，就是改得很低。下巴了，下巴了。对，然后那个人不知道，我觉得他很热心，因为我觉得我也没办法移出去，我就一下来，他一上车，我还没讲说前面很低，他就转右转、啊、方向都去卡掉，你知道吗？下骹整个都猫起来呢。然后他就说啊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我陪你，看看你去。弄多少钱我陪你这样，然后我就说好，一上我就其实我心情就很不好了，但人家弄到就弄到什么，就没办法。然后我就回来的时候在高速公路开车，我就说，老公，我跟你讲哦，今天哦有一个人不小心哦把我们的车子 A 到了。他说啊，什么？我说不小心把我们的 车子 A 到，但是没关系，他说他要赔。啊？回来再讲，就把我挂电话了。我就说，我心里想说，天哪！你有时候不小心，你去人家 A 到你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反应就是，老公你有没有事？不要紧，你人若无代志，车啥拢不要紧。我感觉车是身外之物，本来就是你停在外面，有可能就会被人家 A 到的嘛。不要说你自己 A 到。是，我就觉得车子只要花钱都可以弄好就好了，你人无代志的话。但是他是不爽我把他的车子弄坏了，了解。所以我会觉得说。哇，那我根本比这个车子都还不如，车子在你心目中都比我这个老婆还重要，你给我点点。我跟你讲，拍水，车子比老婆还重要，对不对？其实我老婆还是最重要的，对不对？那车子是第二个老婆。对。那如果第二个老婆是被别人弄坏的，那你会不爽啊？哎，有理。如果被自己的老婆弄坏了 ，OK 了，懂我意思吗，姐姐？哦，这样讲可以了啊。重点是你的老婆怎么可能承受你有第二个老婆呢？没有啊，她是大老婆啊。对啊，她是有血有肉的、啊。那你把车当成你的二老婆啊？啊，对啊。你们的这个心境我可以了解。你这种想法绝对是错啦，车怎么可能是变二老婆？车子就是车子，你把它当二老婆。没有，如果说大老婆把二老婆开去撞烂掉了，我觉得 OK。可是二老婆是被别人撞到的，是。所以。你是气那个二老婆是被别人弄到被伤害的，你弄到没有关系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二老婆是要你自己一个人弄的咯？不能有第二个吗？可是二老婆也可以弄啊。没有，你们今天要想，如果说我们男生把汽车当成二老婆，你们应该庆幸啊，因为我们只是开他、啊，并没有跟他怎么样啊。你开他比弄老婆还要久啊！不是我们开他，我们有时候使用二老婆是为了工作赚钱啊。但是我们的感情完全在大老婆身上啊。反正你把他形容二老婆的北宋了，对吧？